各位业界先进，各位大家好，我是台湾大哥大代表赖冠如。那因为我今天也是临危受命，所以刚才根本没有介绍到我，所以大家应该是看到我的，所以我应该有比较高的入住率。好，首先我先说明一下，我们台哥大这次最主要希望我们找到的一些合作伙伴是朝向什么面向。那我想台哥大大家都知道嘛，哈，至少广告都常看到我们。那我们是一个电信公司，那电信公司其实就是什么都能做，但它什么也不能做。为什么？因为我就是下面一个大的 pipe， 可是我上面需要非常多的 solution 去提供给所有需要在网络上面使用的客户。好，所以在这里我所需要的伙伴其实是各行各业、各种类型的新创在云端的服务。首先，我们在这四个领域里面，你看到 M2M、IoT， 其实我想大家需要的人才都差不多，大家想要的 solution 差不多，就是 IoT， 就是云端，就是大数据分析，甚至于说行动支付这一类的。那其实它差别在哪里？因为在台哥大来讲的话，我们有很好的一个网络服务，我们有下面一个大水管的，然后我们也是一个集团，我们有非常多的产业的结合，再来是我有非常多的客户。那我有不同的客户的时候，因为我是做产品出身的，所以说我们希望朝向的是 solution 的一个层面去结合。那大家如果有什么想法，我们可以去找实际的客户来做 try run。好，所以我想这是我们的优势。那在这里面，对不起。在这里面，我们其实像车联网，我们本身已经有一些 solution 了，可是其实所有东西都可以再更细致，因为客户所需要的是好用，然后他所觉得他困扰的地方就需要大家可以去帮忙他们。好，所以说这是我们的客户的需求。那在这里面，其实它不一定是很大块的东西哦，它可以是很细致的东西，但它去满足到真正需要使用它的客群。好，那所以说有一些特殊想法的伙伴们，到时候都可以来找我。好，那包括在不管是你在 IoT 面向，或者是 Cloud Service，Cloud Service， 我想这包括这个好。包括就是说，在金融的运用，在云端的备份储存，或者是说你在以产业别你希望有一些特别的运用，那到时候我们就可以找不同的客群，然后大家来搭配，怎么去做一个 try run， 怎么让具有实际的运用。好，那 Big Data 也是 Big Data， 其实我觉得重点它不是一个大数据，因为大数据大家讲来讲去，什么叫大数据？其实它运用在所有的服务上面。那就是我刚才说的更细致的一个使用行为。那你今天不知道你要给客户什么东西，你怎么给他使用行为？你有大数据有什么用？所以说你需要的还是实际的客户在哪里，然后你需要的是说这些客户需要的东西是什么，这时候才去结合这些服务，这个东西才会是成功的。好，所以说我想在这一块上面，如果未来有合作的机会，我可以跟大家分享很多我在市场上的一些经验。好，那在台哥大来讲，不管是从行动服务，数位内容，那数位内容大家知道嘛，我们现在其实也有些 cable 的，就是我们的集团内的公司嘛，然后物联网、物网服务，这是我们最早的服务，然后资通讯整合服务，因为现在不可能只做电信服务而已，所以说我们一定会在资通整合上面，就是说在电信的服务上面再加非常多的solution 去给客户。然后 IDC 基云端服务和行动支付这一块，好，那所以这就是我刚才所说的整合，就是说我有广大客群，可是广大客群有没有用？没有用，是大家要想清楚他们需要什么东西，然后去结合出他们要的东西，那这时候才是一个真正有用的 solution， 是一个你们创业会成功的 solution。好，所以说这边原则上，我想我刚才讲那么多，应该大家知道我经验丰富了嘛，所以我们公司应该是有很多经验在各个产业的运用上面。好，那谢谢各位。